天是2月6日，星期四，欢迎收看新闻抢先报，我是善意。刚过去的星期天，台湾艺人大 S 在日本因流感并发症逝世，敲起了提防流感的警钟。国内不少民众都涌向诊所接种流感疫苗，导致许多诊所的流感疫苗供不应求。有人声称，为了出国，急着要接种疫苗，结果在槟城跑了20多家的诊所才成功注射。有诊所即使提供预约，最快也要等到下个月才有疫苗货源。这里是北海的康利诊所，诊所内的30支疫苗一下就被抢光。要接种疫苗的民众必须提前预定，但最快也要等到下个月才有疫苗的货源。一些在近期准备出国的民众表示，担心来不及在出国前接种疫苗，目前正在四处探听哪间诊所还有流感疫苗，并可能会考虑跨州到其他地方接种。槟城西医协会主席陈家强证实，流感疫苗短缺情况不仅发生在槟城，目前全马都严重的短缺。他说，每年年底开始就是流感的季节，这时注射疫苗的需求量通常都会增加。再加上有艺人因为感染流感而病逝，引起公众的重视，疫苗需求量也大幅上涨。预料本月底会有新一批的疫苗进来，以缓解短缺的情况。亚罗士打米都也近乎所有诊所都面临疫苗缺货，唯私人医院则还有存货。有意接种流感疫苗的民众可尽快前去接种。同样的情况也发生在东海岸多个州属，大部分诊所告知，目前流感疫苗都已经卖完，药方供应商最快下个月才有流感疫苗的供应。民众一片恐慌，卫生部发文安定民心，强调国内流感病例没有增加的趋势，也没有录得禽流感病例。彭亨文东今早一架直升机准备降落天游时，失控与地面擦撞，导致机身翻覆，接着起火燃烧。机上一名工程师被螺旋桨击中头部，当场爆头身亡，机师则死里逃生，仅受轻伤。事故发生于今早10时20分，在文东通往吉隆坡旧路9英里，也就是文东果园温泉露营地发生。肇祸直升机当时准备运载电缆到该果园进行安装工程。文东景区主任在韩景坚今午召开记者会，讲述事情的经过。Yang mana ketika pesawat ini dia buat hovering terapung dalam lebih kurang ketinggian 3 kaki daripada tempat pendaratan, terus jadi dia punya skid tu bergeser dengan tempat pendaratan dan terbalik dan bila terbalik berlakulah kebakaran。死者是一名27岁的工程师，而死里逃生的机师则44岁，两人都是印尼籍。国能之后也说明，失事的直升机是负责该公司在文东一个工地的维护工作。午夜刚迈入大年初9天公诞之际，龙市斯里登嘉楼人民祖屋10楼一个单位突然起火燃烧，一名50岁的妇女因来不及逃生，惨被烧死，有关单位也被烧毁至98%。警方目前正调查起火原因。诈骗集团以美国也认证的投资计划为噱头，在全国布下骗局，干下至少54宗的案件，卷走国人逾4737万令吉。60岁男事主是在1月21日报案时指称，被一个名为 DickZax 的投资计划诈骗，损失2055944令吉。他是于去年10月透过面子书看见相关投资计划后，即被拉入一个 WhatsApp 群组，有人向事主讲解投资事宜。事主随后被介绍一个加密货币投资计划，并声称该计划获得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的认证。事主将巨额汇入至对方的户头后，最终却1分钱都没到手，才惊觉受骗而报警。
在警方接获的投报中，涉及损失额最高的单一投报是来自雪州捕种的一名40岁商人，他的损失高达770万令吉。另一名60岁的事主在 TikTok 看见一则投资广告后，在短短3个月内共投资了超过282万令吉，结果无法套现，还得继续缴付各种手续费，他才惊觉是骗局而报警。这种诈骗手法与上个加密货币投资计划相似，警方目前已经援引刑事法典展开调查。来关注早前发生在98生路白色货卡与轿车冲撞人群案，涉案的3名男子今日被控以骚乱及拥刀罪名。其中一名27岁的被告在通议员念出控状后俯首认罪，最终被罚款1200令吉或监禁3个月。19岁和18岁的被告则否认有罪，两人最终获以1800令吉和1名担保人保外候审，案件则定于4月16日过堂。而在柔佛麻坡，49岁的餐饮店业者被控贩运32公斤的毒品，面对死刑审判。被告是在警方早前展开的突击行动中，从他的豪车内搜出60克的海洛因，他的住家也分别发现超过23公斤的海洛因及超过10公斤的冰毒。被告今天否认所有的指控，他不获保释外出，案件择定5月8号过堂。昨天是福建人的拜天公大日子，国内多地家户都备齐拜天公的祭品，准备过小年。用于祭拜天公的祭品也一家比一家的多，震耳欲聋的鞭炮声更是不绝于耳，比除夕夜有过之而无不及。彭亨直良新村街道上就准备了600公尺长的鞭炮来炸街，点燃后不仅发出震耳欲聋的鞭炮声响，还炸出一个巨型的蘑菇云，场面非常的震撼，吸引了约100名男女老少来围观。槟城信州桥集体拜天公庆典，吸引超过3万人到来同庆，并创下历年最多人的纪录。但不少网民事后投诉现场人潮太多，加上烟花不停的燃放，直呼难以呼吸，还险造成踩踏意外。所幸庆典最终圆满落幕，没酿成任何不愉快的事件。同样是在槟城，最盛大的拜天公活动——大山脚年度新春盛事，于昨晚在古迹路旁空地举行，吸引超过1000民众到来观赏，并由大山脚鱼池中华龙狮团呈现的醒狮登高拜天公。醒狮更是成功的挑战登高至44尺的高度，创下大马最高峰。不仅打破2018年创下的33尺8寸高度纪录，也超越去年天公桌的38尺高度。森美兰瓜拉碧劳西天宫拜天公仪式，聚集了3000人一起拜天公。交通部长陆兆福也协同1000人一起拜天公。现场超过30尺长的供桌上摆放了各式各样的贡品，场面盛大壮观。泰国周三正式切断与缅甸边境5个对缅供电点的电力，以配合政府打击跨境电信诈骗的决策。但部分人士仍对这一举措是否会对该区域的电骗集团及赌场产生实际的影响表示疑问。根据曼谷邮报报道，截至星期三下午，至少有1个诈骗基地仍在运作，目前还不清楚其他诈骗据点是否受到电力中断的影响。而消息人士也透露，尽管实施了断电，赌场和娱乐场所等地并未受到明显的影响，这些场所都备有发电机，而3大电信公司仍在持续提供手机信号，确保通信不中断。诈骗集团也还可以利用柴油发电机供电，甚至使用马斯克的星链卫星网络来维持诈骗运作。今年春节，
前往中国旅游的游客人数及总消费双双创新高。根据中国文化和旅游部数据指出，在8天假期内，全国国内出游超过5亿人次，国内出游总消费则达6770亿元，相等于大约4114亿令吉。今年春节，河南开封、福建莆田等非遗热门目的地搜索热度更是翻倍，其中广东汕头、安徽黄山等地旅游订单同比去年增幅达20%至48%。美国总统特朗普周二签署总统备忘录，决定重启在其首个总统任期内对伊朗施加最大经济压力，将伊朗石油出口降至0，以此阻止伊朗获得核武器。针对特朗普向伊朗实施的极限施压系列举措，伊朗外交部长阿拉格齐周三回应说，特朗普的这个政策会像上次一样以失败告终。另一方面，伊朗总统佩泽希奇扬呼吁石油输出国组织成员团结一致，以应对美国潜在的制裁。美国总统特朗普则回应表示，已指示顾问，如果伊朗刺杀他，就将伊朗彻底摧毁。示威者周三在美国各大城市抗议美国总统特朗普和他的政府效率部负责人、亿万富翁马斯克，还有针对美国政府与社会的极右翼蓝图2025计划，谴责特朗普从打压移民到限缩跨性别权利，以及提议强制迁移加萨地带的巴勒斯坦人等主张的多项行动。美国总统特朗普提议由美国接管并拥有加萨地带，把巴勒斯坦人永久安置到邻近国家。此言引发全球哗然，沙地阿拉伯、埃及、联合国均表态反对。约旦更怒气扬言，如果巴勒斯坦人被驱逐至该国境内，将不惜为此与以色列开战。有消息人士表示，特朗普的提议对于约旦而言是生死存亡的问题，因为该国是全球第3缺水的国家，1200万人口主要居住在靠近约旦河与以色列边境的狭长地带，无法容纳大量涌入的难民潮。美国国务院周三表示，美国政府的船只可以免费通过巴拿马运河，此举令美国每年能节省数100万美元。巴西是世界上最大的咖啡生产和出口国，占世界咖啡产量的约1/3。由于天气恶劣，咖啡豆价格上扬到近50年新高水平。未来6至12个月，消费者可能面临更高的咖啡价格。新闻的最后，一起走进巴西那一望无际的咖啡园，感受咖啡园带来的独特魅力。我是善意，我们再会。